不是扬起的巴掌，捶打在身上的才是暴力。暴力有很多种，不仅仅是指通过武力对他人的身体、生理上造成伤害的行为。语言暴力的伤害是精神上的，它也带来了很深、无法抹去的伤害。大家好，欢迎来到课后学堂，通过分享让你获得对生活的感悟。今天我想和大家讨论的是语言的力量如何摧毁一个人。近年来，语言暴力这一词语开始进入大众的视线。所谓语言暴力，就是使用谩骂、诋毁、蔑视、嘲笑等侮辱、歧视性的语言，致使他人的精神上和心理上遭到侵犯和损害。语言暴力是一种消极性的言语，打击对方自信心并且增加无助感的暴力行为。从表面上看，语言暴力比体罚显得文明。这种暴力是无形的，很多人甚至不会意识到自己是在施暴。语言暴力就像站在道德制高点上，理所当然地把你对于恶意攻击的防卫看成的是你心胸不够豁达。那语言暴力到底会带来什么些伤害呢？一，我们会真切感受到疼痛。根据密歇根大学的医生克罗斯博士的一项实验，当一个人受到语言暴力攻击，他的情绪疼痛在大脑区域的反应和身体疼痛极为相似，神经系统能几乎体验到相同级别的疼痛。对于大脑而言，破碎的心情与破碎的骨头一样，都会让他感到疼痛。打在身上的疼痛只会在被打的时候疼，一刹那想起会觉得委屈难过，但语言暴力不一样，它带来的疼痛不会随着时间流逝而缓解消失，它会让你时不时的想起，像一根刺，偶尔扎一扎你，可能还会影响你整个人。伤痕是看得见的，但语言的伤害是无形的。二，降低人的自尊水平。负面评价和语言暴力会令人产生不同程度的自卑感，人们会感到自己缺少价值，不值得被爱，甚至对生活产生无望感。自尊水平越低的人会感到生活很不开心、痛苦。同样与自尊相关的是人们社交行为的初始动力。学者们认为，自尊水平更高的人会出自自我提升的目的采取行动，自尊水平低的人更倾向于出自自我保护而采取行动。低自尊将会严重阻碍一个人的工作和生活，而不断的自我负面评价也会令人丧失继续追求美好事物的信心和勇气。三，人际关系敏感。我们很难信任别人，对他人的语言敏感，容易因为别人无心的话感到受伤。语言暴力会让一个人深度怀疑自己的沟通能力，不断的去构思该如何小心翼翼地和别人说话，说错一句话都要内疚好久。或者我们会变得社交障碍，不知道怎么自然地和别人交谈，舒服地相处。还有一些人会抗拒社交，不再主动和别人交际，尽可能自己一个人生活。四，精神上的影响。长期的语言暴力会带来一系列的恶果，恐惧和焦虑、忧郁、压力、睡眠或饮食问题、过度的警惕和夸张的惊恐反应、酒精和药物滥用、自杀、自残和殴打行为等。有些人会变得极端，怎么说呢？在他们受到语言暴力之后，性格会变得暴躁易怒，内心充满仇恨，为了发泄不满而对他人和社会采取过激的行为，直接影响和危害社会，害人又害己。那接下来我们一起讨论常见的语言暴力手段都有哪些呢？一，贬低，用语言去把对方说得很没用，贬低他的价值。比如，你真的很没用，这么简单都做不好，你看看我做的，你再看看你做的，你怎么那么差呢？没有我，你什么都不是。二，操控，很多父母往往会用恐吓的方式让孩子听话，比如，你再不听话，我就不要你了；你再不考好成绩，我就把你送给别人。这种言论会让孩子产生被抛弃感，失去安全感和归属感。
认为自己亲爱的家人真的会因为这样而离开自己。这种想法可能会在他们脑中根深蒂固，他们会因为害怕对方离开而无法真正的信任任何一段感情。3. 羞辱，用对方的缺点或者他介意的地方来攻击他，比如对方的身材比较圆润，你就称呼他为死胖子，或者恶心的肉团等等。恋情里，有些男人会因为自己的另一半穿着打扮责备对方的不检点。你穿这样是要勾引谁呀？你以为你的身材很好看吗？他们会用糖衣裹着里面的恶心，用软的硬的方式来操控你。4. 冷嘲热讽，有些句子虽然不是直接用难听的话来攻击你，但是间接讽刺，话里藏刀，让人感到不舒服。如果你表示不高兴或者生气，他们就会说：“哎呀，只是开玩笑而已啊。”或者说：“我没有说你的意思啊，你误会了吧？”他们一脸若无其事、满不在乎的样子，会让你以为是你自己的问题。这是一个自由发声的时代，却也是一个随意说话不用负责的时代。但要记得，你的语言是一面镜子，映照出你内心的温度。有时候能够选择适时的沉默，其背后的底色是人性的善良。如果你遭受了语言暴力，那你要知道，放下才能够帮助我们走出可怕的阴影。但我要你明白，我们有权利不原谅任何一个人。我们可以算了，不去计较过去的事情，但不能因为这些事情过去了就去原谅这些人。我们算了，是因为我们要放过自己，不拿过去他们的言语再去折磨自己，但并不代表我们要去放下伤害我们的这些人。人这一辈子必然会经历一些好与坏的评价，切记不要因为外界一些对你不了解的人的评价而自我怀疑。谁对谁错都不重要，重要的是不要轻易否定自己。一旦自己都质疑自己，那么信念就很难去坚持。最后我想和你们说，从今天开始，我们一起做个说话温和、对人温柔的人吧。我的分享就到此结束啦。如果你有任何感受、感想，欢迎你留言，请帮我们点击赞、分享以及订阅，记得打开小铃铛。我们下一期见啦，拜。